大小星讯息，这个宇宙中的强大力量。你们好，我们是大角星理事会，我们很高兴与你们所有人联系。当我们思考如何最好地帮助人类时，我们正处于最佳感觉的境界，因为那是我们最需要的状态。宇宙把我们带到你们每一个接收这些传讯的人身边，因为宇宙看到了你们的需要，也看到了我们想要满足这种需要的愿望。你们可以信赖宇宙中的力量，尤其在涉及到你们的灵性成长和进化时。当你们想要在灵性方面成长时，即使你们只是为了自己，它仍然是一个可以帮到存在于地球上的每个人的愿望。因此，宇宙会精心安排它，而你们自身只需要付出很少努力，有时甚至无需付出任何努力。现在，我们告诉你们这些，是因为我们想要向你们中那些认为自己可能没有走在正确的轨道上的人保证，你们的确是在正确的路径上。我们也想要向你们当中那些想要获得某些灵性天赋的人保证，你们将会拥有这些天赋，因为你们将使用它们来帮助所有的人类。人类可以利用其所能得到的一切帮助，尤其是在你们历史上的这个时刻。所以，你们在灵性方面正在受到眷顾，即使那些对灵性不感兴趣的人，也会拥有帮助他们觉醒的经历。因此，你们不必为你们所爱的尚未觉醒的人们担心，你们也不必担心自己什么时候才会在灵性上有突破性的经历。这一切都在发生，是因为它需要发生，因为这些事情的发生为人类服务。同样的道理，当你们为每个人祈祷时，当你们为地球上的和平冥想时，或者当你们看到那些受压迫的人，你们渴望他们获得自由时，你们就会得到整个宇宙的支持，以及在这个宇宙中运作的许多存有和集体的支持。数字是有力量的，你们中觉醒的人数每天都在增加，你们即将看到地球上觉醒灵魂数量的大幅提升，你们将会感受到你们所遇到的人的不同。更重要的是，你们会在空气中感受到不同之处，你们会注意到所有的能量都在转变，朝着更好的方向转变，因为天时已到。你们已经走了这么远，你们正处于转变你们作为一个集体的意识的边缘。没有人也没有任何事情可以阻止这一切的发生。你们中那些已经觉醒的人选择醒着，因为你们想要拥有这段特殊的经历，在其他人通往他们的第五维度之旅的过程中，帮助他们觉醒和茁壮成长。我们是大角星理事会，我们很高兴与你们交流。